迪丽热巴大家肯定是都知道，生于乌鲁木齐，中国内地女演员，毕业于上海戏剧学院，参加由陆川导演的电影《王的盛宴》，于今上海站海选进入娱乐圈，参演电视剧《阿奈尔塔》正式走红，凭借电影《傲娇与偏见》获得2016中英电影节最佳新人奖，同年荣获2016中国泛娱乐指数盛典微博新势力女艺人奖，主演都市爱情喜剧《漂亮的李慧珍》深受喜爱，主演古装仙侠剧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播出，并凭借该剧提名上海电视节白玉兰奖最佳女配角。之后官方宣布迪丽热巴加盟奔跑吧，参演电视剧《情势力量明月心》在浙江卫视首播，即加盟的明星舞蹈真人秀《新武林大会》在东方卫视播出。而且金鹰节官方宣布迪丽热巴成为2018年的金鹰女神，随后还获得第12届中国金鹰电视艺术节观众喜爱的女演员奖和最具人气女演员奖。可以说迪丽热巴担得起当红小花旦的名号。说起迪丽热巴和邓超，也是因为综艺节目跑男而熟识，也是发生过一次尴尬的事情。在一次采访中，热巴就爆料了自己和邓超第一次微信聊天，看到这样的微信内容真的是很尴尬的。毕竟是第一次参加这样的节目，那免是很紧张的。热巴对邓超说，超哥我好紧张。之后邓超说，不要说客套话。热巴开场。后来就算是在生活中也是一个搞笑担当，也是非常的